赖清德就职在即，民众感慨台湾要废了，大陆手段不少，好戏这才刚刚开始。大家好，我是卢中成。面对就职在即的赖清德啊，台岛内有不少民众开始发慌了。近日有台湾媒体做了一档节目，主要内容呢就是采访民众对赖清德就职一事的看法。其中有一位受访者啊，表现得十分悲观，认为赖清德上台之后，台湾马上就要废了。这种观点其实也不仅仅是岛内，在大陆也是一样的。赖清德胜选之后啊，网上就出现了不少废掉台独分子、尽快统一的声音，这是爱国网民的情绪表现，相信大家都可以理解的。那么问题来了，赖清德上台之后，海峡两岸是否就会马上出现颠覆式的改变呢？对此，我们可以从两个层面来看，首先是经济层面，这个层面呢，出现大变的概率还是很高的。在过去的数十年中啊，我们大陆一向采取惠台的方针，希望能够影响台湾地区的同胞们共同发展经济，创造一个更美好的明天。当然了，这一切的先决条件都是他们要认同统一，愿意为两岸的和平统一而努力。可结果，民进党他既要在贸易中从大陆获利，又要与域外势力勾结搞分裂，这种吃饭砸锅的行为，大陆自然是无法忍受的。为此，如果赖清德上台后，他依然抱着台独思想不放，那台湾地区在经济层面所遇到的困境将是显而易见的。要知道啊，如果不是大陆每年花几千亿购买台湾的产品，那台岛的进口额将始终是大于出口额的。一直往外掏钱的话，那台湾地区的经济自然会陷入停滞，甚至会引发严重的通胀。所以台岛内民众认为，赖清德执政之后，台湾就要废了。这并不是什么杞人忧天，是很有可能的事儿。其次是从军事层面来看，两岸关系马上发生颠覆性危机的概率就不是那么大了。一方面呢，随着解放军在台海的军事演习成为常态，台军呢也逐渐习惯了战略空间被不断挤压的感觉，习惯之后呢，自然就不会有什么应急的反应了，从而导致台海马上出现巨变。另一方面呢，赖清德上台之后，他根本不敢推动台独的明显进程，民进党在政治上仍将以保持现状为首要目标，所以呢，不会马上出现一场大战迫在眉睫的情况。正如赖清德当选之后所讲的那样，维护台海和平与稳定是他的首要任务。坦率地说啊，两岸会出现颠覆式改变的大概率是经济层面，而不是军事层面。但是我们也应该认识到，赖清德掌权之后，两岸的和平发展与和平统一所面临的困难和曲折势必会更大。当然了，我们大陆解决困难的手段也会更多，很可能精准打击台独分裂分子的好戏才刚刚开始。好，我们今天就聊到这里，感谢各位收看，下期再聊。